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健康世界报。好康来报报，我们是今天的主播，我是珍珍，我是星星，我们是真心二人组。好的，那其实我国40岁以上人群当中，约有50%左右的人在睡觉的时候都会打呼噜，那其中有一半呢都是属于良性的打鼾，也就是正常的打呼噜，它对我们的心脑血管其实是没有实质性的伤害的。那剩下的一半呢是恶性打鼾，会给人体带来心脑血管不可逆的伤害。这些伤害呢会引起血压升高、性格转变、记忆力衰退、寿命短缩，甚至猝死。我们先来看一篇报道。很多人认为打鼾只是一种症状，不过有医生认为打鼾应该算是一种疾病，有时候会引发睡眠时呼吸中止，甚至死亡。而且相关的研究也显示，会打鼾的人比较容易有动脉硬化的问题。有人睡觉会打鼾，鼾声还会吵得身边的人难以入睡。不过会打鼾的人不只会影响枕边人，其实最直接的影响还是自己的健康。长期被抱怨睡觉时很吵的陈先生，到医院一检查，才知道他在睡梦中常常会呼吸中止。呼吸中止差不多，一般他说标准是5下，每小时5下以下，我差不多10几下了。呼吸中止差不多15、16次左右了。医师指出，在台湾每4个人就有1个人会打鼾，男女的比例是2:1。而其实打鼾并不是一种症状而已，而是一种疾病，有80%以上都跟软腭有关系，也就是软腭塌陷导致空气被阻塞。如果不处理，最坏的情况可能会造成猝死。明显的呼吸中止，然后他就在睡梦中猝死。这个在过去的报告的确有看过这样的案例。有打鼾的患者呢，他动脉硬化的程度会比正常人来得高。目前关于软腭问题导致打鼾的情形，可以透过止鼾支架植入术来改善，也就是在软腭打入固定的支架，增加支撑。这样的治疗只需要局部麻醉，手术时间大约20分钟。不过因为健保不给付，费用大约要4万元上下。记者林建梅、邱福才台北报道。就像影片所讲的，我们的打呼呢是跟我们的软腭有关系，那有其他的原因，鼻部问题、鼻中隔弯曲、鼻息肉、鼻肿瘤等病症，会因为鼻塞而造成患者张口呼吸，气流震动松弛软腭，造成打呼。口咽问题、扁桃体过大、软下颚、巨舌症、口咽肿瘤等也会造成打呼症状。喉部问题会因软骨软化、喉狭窄、喉肿瘤等因素。那么恶性打鼾会有什么样子的危害呢？第一个就是动脉粥样硬化。当我们的气道阻塞、人体缺氧的时候呢，我们一方面会增加血液中的氧自由基，直接刺激血管内壁发生炎症反应；另一方面，肝脏的代谢会发生改变，加快血管内皮发生炎性改变，导致血管细胞之间的间隙增宽。此时，血脂会通过增宽的血管细胞内壁渗透到血管内壁下面，时间久了，胆固醇结晶也会沉积在血管内壁，形成动脉粥样硬化。嗨，大家好！下段节目告诉大家，打鼾不只会让我们猝死，也会提高高血压跟脑梗的发生率。到底打鼾的危害还有哪些呢？下段节目一定要准时收看哦！如果你有想要询问我们任何关于健康的问题，欢迎扫描 QR Code 或者是在影片下方告知我们哦。